夏日搞作十五分钟自制雪糕，明报专信：当饮淡水都怕含盐时，不禁令人担心饮食安全，所以不少追求健康生活的女生都开始自制美食。夏日来临，大可考虑自制雪糕，自家调配独特口味，食得开心之余，更觉透心凉。炎炎夏日，小朋友开始放暑假。 不少女性朋友也呼朋唤友回家开夏日派对，在准备美食时，当然以健康开胃又轻宜的食物最受欢迎。小吃甜点顺理成章成为主食，而一部多功能的搅拌机成为厨房好帮手。行星轨迹搅拌更均匀彻底。Revell Ben 八百专业坐台搅拌机，一千瓦高倍输出，采用行星轨迹搅拌法，搅拌效果均匀而彻底。 并附有弹性刮刀，能将黏附在搅拌盘侧及底部的食材一并压起。搅拌期四点七公升容量，不锈钢连柄搅拌盘，配备扁平搅打器、面团钩、钢丝发打器、刮刀、防浅护罩、刮刀搅打器，方便制作各类糕点甜品不鋼。不锈钢器皿极速冷冻食材，至于新推出的柏五百冷冻搅拌套装。 最合自制雪糕，其两公升双绝缘不锈钢冷冻器皿，能维持低温，并把食材快速冷冻。再配合崭新的刮刀搅拌器，即可快速将材料均匀搅拌成顺滑或乳化的雪糕效果。只要预先将冷冻器面放入冰箱冷冻十五小时，然后将预先准备好的雪糕浆倒入，启动搅拌器，将雪糕浆搅拌冷却，只需十五至二十五分钟。 即可炮制自家无添加雪糕。任职文员的 Jackie 育有两名小孩。他说家中备有多款食物处理器，例如光波炉、搅拌机和榨汁机等，方便随时烹煮美食。小朋友刚开始放暑假，他准备为小朋友开派对，邀请同学和朋友仔回家晚餐饱他。他说夏日炎炎，会为小朋友准备透心凉的美食。 例如凉拌青瓜拌日式芝麻酱、薯蓉和沙律等，开胃之余又清新。他说，小朋友最爱甜品糕点，他会费心思自制奶昔和雪糕。重点是消暑又健康。今次请 Jacky 试用 b r v i l l b e 八百专业坐台搅拌机和 b u 五百冷冻搅拌套装，制作夏日清新雪糕。自制雪糕 step by step 材料：士多啤梨一盒五百克。 三四元粒或切半，一四切幼粒。蓝莓一盒，二百五十克。新鲜柠檬汁一汤匙，鸡蛋两只加大。白砂糖二百二十克，鲜忌廉五百毫升，牛奶二百毫升，云奶奶油一茶匙。雪糕将制作。Step 一 A 先搅拌鸡蛋两只加白砂糖五十克，约二分钟呈奶白色，均匀及起身状，再加入牛奶二百毫升加云奶奶油一茶匙。 边倒入边搅拌，搅匀后暂存于干净器面待用。Step 二：B 先搅拌先忌念五百毫升加白砂糖一百二十克，约四分钟，再加入 A 原材料一并搅拌约十秒，搅拌至完全混合。至雪柜冷冻两小时，待雪糕将制成蓝莓汁制作。C 将蓝莓放入搅拌机内打成蓝莓汁雪糕制作。Step 三。 从雪柜取出雪糕浆。Step 四 D 取出预先冷冻好的 Bar 五百冷冻器皿，换上专用刮刀搅拌器，倒入冷冻好的雪糕浆，转动转速调节器至 f u t g e Making 模式启动机头，即时搅拌及冷却雪糕浆，搅拌十五至二十五分钟。Step 五 E 加入蓝莓汁，蓝莓汁加新鲜柠檬汁加五十克白砂糖。Step 六雪糕制作完毕。 放入小杯内，用士多啤梨装饰 Jackies。Comment 用途够多，体积大，不易存放。一家人夏天都爱雪糕。若买一大盒家庭雪糕，只有一款口味，若自制雪糕，可以控制份量和口味，又可少量制作，每人特制一款自家口味。亦可这部 b i l l e 八百专业坐台搅拌机和 Buy 五百冷冻搅拌套装，能方便自制甜品和糕点。 我会自制奶昔、雪糕和南瓜蘑菇汤，用途够多，但价钱略贵和体积较大，不容易存放统筹。简一风文 s e r i t a 色图陈熟康双莓雪糕 j a c k i e 炮制了士多啤梨蓝莓雪糕，两种梅类味道酸酸甜甜，混入雪糕之中更开胃，小朋友吃得更滋味。陈熟康食双莓雪糕 j a c k i e 炮制了士多啤梨蓝莓雪糕。 两种梅类味道酸酸甜甜，混入雪糕之中更开胃，小朋友吃得更滋味。陈熟康食，图为 Bravo Ben 八百专业坐台搅拌机四千五百八十美元，Bar 五百冷冻搅拌套装七百九十八美元。查询二千三百一十三零六六六陈熟康食，图为 Bravo Ben 八百专业坐台搅拌机四千五百八十美元。 b 五百冷冻搅拌套装七百九十八美元。查询二千三百一十三零六六六。陈熟康食 b r e v i e b e 八百专业坐台搅拌机设有递增计时器，能有效监控彻底搅拌食材的所需时间。陈熟康食 b r e v i e b e 八百专业坐台搅拌机设有递增计时器，能有效监控彻底搅拌食材的所需时间。陈熟康食。陳陳 เชันสุคันสิบชันสุคันสิบชันสุขนสิบชันสุคอนสิบ